陈帆，姐姐爬山好累，腿好疼，你进来给姐姐揉揉腿，好不好？网上都说爬山能遇到美女，不知道我能不能遇到。这给我干哪了？果然图片上都是骗人的。哎，兄弟，你也是来泡妹子的？泡妹子？不，这不是来登山的吗？别装了，那正常爬山不爬5月，来这里，一般来这里不都是想和几个极品美女发生点故事吗？什么故事？还能有什么故事？不就是成年人点事儿，深山老林里顺理成章就成了那些事儿，还不用负责任。怎么样，咱们一起合作？这荒山野岭的能有美女啊？还是算了。哎，放心，我绝对给你安排妥当。非常有经验。哎，你看那3个极品美女就不错，前凸后翘还大长腿呢。到时候我2你1，咱们一起共赴极乐。可是，哎呀，别可是了。3位美女，你们也是来爬山的吗？要不要一起啊？可以啊，相遇即是缘，正好认识一下。帅哥啊，我们的东西可都是很沉的，你们2个吃得下吗？放心吧，我这兄弟的身材嘎嘎好，什么东西都拿得动，对吧？还是算了。虽然说这山里挺危险的，大家一起走，有个照应也好。好，那我帮你拿东西吧。麻烦你了，拿着吧。走了。兄弟，3个极品大美女啊，咱们今天可有口福了。别怕。哎，帅哥，你怎么了？不舒服吗？没事没事，可能天太热了。看你满头大汗的，我给你擦擦。好香啊！舒淇，干什么呢？快点跟上！哦，来了，快点。哎，3位美女，3位美女是朋友吗？为什么来这么偏僻的地方爬山？我叫周舒淇，你们叫我舒淇就好了。趁国庆假期出来放松放松的，看小蓝书上介绍这里风景优美，没想到那么偏僻。哎呀，好了，来都来了，就别抱怨了。自我介绍一下吧，我叫李如烟，兴趣爱好呢是探店、飞盘、骑行，还有爬山啦。这妥妥是个名媛啊！今晚一定落下。大家好，我叫唐欣，今年刚毕业。我叫梁峰，是个 rapper。几位可都是绝世大美女，我和我兄弟陈帆认识你们，可真是我们的福气啊！这位帅哥嘴挺甜的，看来平时没少骗妹妹吧？哪有，我这是实话实说嘛。毕竟不是每次登山都可以遇到身材这么火爆的美女嘛。这家伙感觉不像是说笑，不会真要对这些女孩下手吧？哎，你干什么？别误会啊，我只是拿一个虫子。这深山老林里面难免会有一些蛇鼠，你们一定要小心。你说是吧，小范？啊，给我打掩护啊！万一我盗取得之后跑了怎么办？啊，是啊，我们带的药不多，万一感染就不好了。我觉得梁帆应该不是故意的吧？那他也不能随便碰女生大腿呀。好啦，舒淇，看样子梁峰也不是故意的。我觉得陈帆小帅哥说的对，这深山老林的，万一要是真感染了，咱们还不得靠他们2个背我们下去啊？是呀，舒淇，也许人家真的不是故意的，而且这山里蛇鼠蚊虫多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就会遇到，谨慎点也好。3位美女放心，要是真有蛇虫之类的东西，我会保护你们。那就都靠峰哥了。我这里有防尘喷雾，你喷点吧，会好一点。我们老家有捕蛇泡酒的习惯，就算真有事，我也能帮忙的。谢谢你。你们走吧。不是，你别怕，这只是藤蔓，长得像是而已，不是真的。藤条而已。对不起，我其实有点怕这东西。没关系。都怪峰哥，要不是你一直在那里说什么蛇啊虫的，我才不会怕成这样呢。我只是好心告诉你们，这不能怪我吧？不怪你，怎么不怪你？你不准再说了。好好好，不说不说。走吧，继续往前走。这荒山野岭的，
居然有人和我们一样来登山啊！这有什么好奇怪的？估计是和我们一样看了网上的帖子来的吧。男的背着女生，应该是情侣吧？我看不简单，说不定跟我们一样，都是出来找刺激的。找刺激？哎呀，跟上去不就知道了。走。哟，不错嘛，这大白天的就耐不住了。臭不要脸，光听话人。想不到真的有人在山上做这种事。舒淇，这你就不懂了。这深山老林里面孤男寡女干那种事情可不平常，更刺激。峰哥，讨厌，被人家痒痒。哎，别闹了，趁天还没黑，我们多走一点路吧。白天怎么可耐？谁说他们是情侣？明显和我们一样，都是临时到。你怎么知道？你傻！你看，那帐篷后面是不是还有个书包？那书包后面是不是还有一顶帐篷？那正常情侣哪里带2顶帐篷？那他们说不定他们玩完之后都各奔东西了。大家都是出来玩的，心知肚明嘛，是不是？你不会真要对他们动手吧？这不是废话！我不吃肉，带肉出来干什么？我看那柳如烟的身材都不用试，我都知道有多热呀。这不太好吧？你就帮他们报警。哎，都说了，哥们儿有经验，绝对给你安排妥当。看前面那个山头，那里不仅没信号，而且路况非常复杂，没有地图根本就走不去。到时候到那个地方，咱俩再一下午，哎，这事不就成了吗？峰哥，你又开玩笑了。开玩笑呢？哈哈，谁他妈跟你开玩笑？峰哥，你们在干什么呢？再不快点，不等你们了。来了。走这么快啊，嫂子，我也不怕告诉你，前面所有的电子设备都会失灵，到时候咱们直接掏家伙，他们就只能乖乖就范。峰哥，这可是犯法的呀！我说你这小子怎么转不过弯来？这深山老林里面无处不捉谁知道？到时候下山之后，咱们事办不了，证据都消失了，他们也只能乖乖吃哑巴亏。可是什么可是啊？你个大男人磨磨唧唧干，你到时候就配合就行啊！别怪我。是，走。怎么手机没信号了？我看看，真的没信号了，而且指南针都用不了了。冷静点儿，周围走走试试看有没有信号。好，梁峰要对他们3个下手，而且是认真的，那我到底是帮还是不帮好？还是没有信号呀，指南针根本就动不了。各位，我想我们进入传说中的无人区了。无人区？没错，传说这个地全世界各地都有，不仅没有信号，而且有复杂的生态系统，并且不闯进去的人最后都没有了痕迹。可能还会有野人呢。梁峰，你别吓唬我们了，这都2024年了，怎么会有野人啊？就是峰哥，你不要吓我们了。要是真有野人的话，不早蹦出来把我们抓走了吗？没有你，但是有坏人。你想干什么？开个玩笑嘛！你们知道的，要是没有遇到我们，你们早就被野人拐跑。拿着，你们去搬2路菜，把这个火给烧起来。天黑了继续走下去，也不知道要走到哪里。女生留下，在这里安营扎寨，我们去。你们别害怕，这刀是用来砍树的。梁峰肯定是跟你们开玩笑的，你们别担心。我说呢，刚才突然拿出刀，吓死我了。走吧。刚才我还以为你真要对他们动手，没想到你人还怪好的，居然会帮忙主动为我们砍柴火。蠢货，这都到嘴边了，我能不吃？我只是等天完全黑下来，他们放下了戒心，才好下手。你认真的呀？这样不太好吧？老子千辛万苦把他们带到这里了，我不吃一口不是浪费了？哎，不是兄弟，我真的怀疑你是不是个男人啊？你跟3个极品美女待一天了，你一点感觉没有吗？你要是个男人，你就好好配合我，绝对有你一口肉吃。如果你不配合我，我也请你不要妨碍我，好吗？行，赶紧把这柴给我捡好，回去吧。我已经忍不住品尝这3个极品美女了。再见。老秦，我和陈帆打了点柴火，顺便带了些野果。怎么不见如烟和舒淇啊？舒淇说她去附近找溪水，然后如烟在……啊，如烟呢？我在这儿呢。
找我什么事儿啊？你去哪儿了？怕我们好担心你。我就四处走走啊。对了，今天走了这么长时间，我都累了，赶紧去休息吧啊！你们去休息，我和陈帆来守夜。时间差不多了，到吃肉的时间了。还是算了吧。不是他妈老子都要准备提枪了，你他妈要老子先放下！我这辈子都不一定有这么多女孩碰在一起，这可是大好的机会。强吻是犯法的呀！你帮他们举报我们。你个小子就是有色心没贼胆！这他妈深山老林里面好不容易碰到一个没有信号的无人区，你不说我不说，真他妈知道啊！就算他们敢不听话，老子他妈就这个，我让他们连举报的机会都没有。可是，妈的他妈你个孬种，不干我可干！你要是敢阻止，信不信给你一块都处理了？滚！哇，如烟，你好香啊！你要干什么？这第一次爬山，你们没经验，这地方特别冷，我是来帮你们暖和暖和的。你不能这样！啊！别坏老子好事！滚！来吧！陈帆，我们要不要帮忙如烟啊？万一出事了怎么办？峰哥，今天疼。我们还是走远些吧。你们是来玩的吗？还是真像梁峰说的那样，是来找刺激的？当然不是，是因为如烟跟我说这里是个拍星空的好地方，所以我就来了。拍星空？我的梦想是当一名出名的摄影师，办一个属于自己的星空摄影展。走吧，带你去看。等一下，怎么了？先别动。你这里有点灰，我帮你擦擦。你们俩在干什么？你们俩在干什么？我才离开一会儿，你们怎么就那么腻歪了？没有啊。还说没有？脸都红成什么样了？你还说？对了，如烟和梁峰呢？已经睡了。他们啊，他们怎么才第一天见面就做这种事儿？不要脸！你们不是朋友吗？看你的反应，怎么感觉你不是很熟？我们是在网上认识的，是他主动约的我们。我想着也没什么大事儿，就跟来喽。原来如此，我还以为你们是朋友呢。是如烟叫我们这样说的。她说这样在外人看来会显得我们比较团结，不容易受欺负。哎，舒淇，你手上拿的是什么呀？这个啊，刚在路边捡的，怎么了吗？这么偏僻的地方，怎么会有木雕呢？难道还有其他人在？谁知道呢？也许是以前的登山者。那就没事，我帮你拿掉了。不好意思。没关系，这里蛇虫多，大晚上突然冒出来是挺吓人的。要不我们还是回帐篷里休息吧。那个，你可不可以陪我一起睡？我跟你一起睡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只是一个人有点害怕。舒淇，你呢？我还是算了，你们去吧，我在外边给你守夜啊。对了，你可别对我们家唐心动手动脚，不然我保证坐怀不乱。那我们先走吧。真爽啊！这小子刚才还人模狗样的，现在原形毕露了是吧？哼！舒淇，你赶紧把衣服脱了吧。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我没别的意思，我只是看你后背好像被树枝刮伤了，我想给你涂药而已。好吧，你不能动手动脚啊。我知道。好了，谢谢你。时间不早了，我们赶紧睡觉吧。
都什么时候？还装什么？你那两个同学在帐篷里快活潇洒，你一个人不寂寞？你要是再敢过来，我就对你不客气了。不好，舒淇可能出事了，快去看看。哥哥，我好疼疼你！去妈的！三番五次坏我好事，你是不是混拧？我让你吃一个还不满意，还跟我抢女人？你爸没告诉你做人不能贪心吗？东哥，我没有，还跟我狡辩！要是刚才你瞒着我，我现在早跟他抱在一起了。真他妈该死！梁峰，你现在就是在犯罪。那又怎么样？这深山老林的，谁能奈我啊？你要是再信就把你撞了！梁峰，你别动他，我有钱，我给你钱。有钱干什么？在这地方，老子要睡女人！错，老别动！你不是挺护着他吗？把衣服给我脱了，不脱我就杀了他！什么？子琪，你别听他的。脱不脱？好，我脱。但你要说到做到。哦，唐鑫，不能脱。好，继续。臭娘们敢跟老子！道歉无言，有事好商量。欺负姑奶奶的时候，不是挺狂的吗？是我鬼迷心窍，我记仇上脑了，我不敢了，再给我一次机会行不行？这把刀以后归我们了，免得你再多关心思。滚吧！哦，走，小子！啊，不仅妹子没跑到，还挨了一脚，我真的服了。找惹烟谢谢伙计。惹烟，要不我们再做一些刚才没做完的事儿怎么样？好啊，峰哥，那你可要温柔一点啊。放心。哎呀，靠！哎呀！舒淇，幸好有你，要不然我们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应该的，我还要谢谢你们来救我。舒淇，一个人在外面实在是太危险了，要不你今晚跟我们一块睡吧。谁在摸我？别动，不能这样。我都不怕，怕什么呀？可是，从我第一眼看到你开始，我就喜欢上你了。那你呢？对我是什么感觉啊？我也挺喜欢你的。那你想不想更进一步发展？舒淇还在旁边吗？那你小点声不就可以了？你可要考虑清楚了，过了今晚可就没这个机会了。陈帆，你怎么还不起来？唐鑫，别着急嘛。陈帆，你在教我吗？唐鑫，你怎么站在那儿？那我抱着的是谁啊？舒淇，怎么是你啊？难道昨晚我和唐鑫不是真的？你们两个怎么抱在一起睡了？色狼！陈帆，你昨晚是不是对我做了什么？我根本不是这样的人，我怎么可能对你做那种事啊？你放屁！那你刚刚怎么是在抱着我？我真的什么都没做，不信你问唐鑫。我早上出去的时候，你俩确实是分开睡的，可能是陈帆在做梦，无意识的行为吧。对，就是这样。暂时放你一马。走吧，我们去找如烟谈。难道昨晚真的是一场梦？如烟，怎么回事？他俩都不在。大白天的能去哪儿？还能去哪儿？肯定是找了个地儿做那事去了。大白天有什么刺激啊？先别管他们了，我们先收拾东西吧。哎，陈帆，帮我收下相机，准备走了。哦，好。
谁？陈帆，唐心啊，你吓死我了！怎么回事？怎么一惊一乍的？到底发生什么事儿？这么紧张？我们可能等不到柳如烟和梁峰了。什么意思？他们已经走了吗？不，梁峰他被柳如烟杀了。什么？你怎么知道？柳如烟应该不知道我们在这放了个相机，正好拍到他的行凶过程。现在来爬山还发生这种事情，我们赶紧下山去报警。没错，现在下山，陈帆，你保存好这个相机，那个是揭发柳人的证据。好，那我们快走吧。走，慢点啊，注意安全。我先去探探路，你慢慢走啊。陈帆，我有点想上厕所，你可以去那边走走，我在这等你。你可不可以陪我一起去？我一个人有点害怕。你让我陪你上厕所啊？唐心，你发生什么事了？有虫子！什么呀？就是一只蜘蛛而已，不信你看，没事的。快拿开！哎呀，啊，已经丢了。你往哪看呢？快转过去！我不看，我不看。好了吗？行了，你睁眼吧，我穿好衣服了。那个，你不用道歉，我没有怪你，这都是我的问题。要是没事的话，我们就赶上舒淇吧。他是回头没看见我们，就该着急了。舒淇，舒淇，你怎么了？我刚刚不知道被什么东西咬了一口，然后就一直觉得头晕不舒服，感觉腿还有点疼。我包里有止痛药，快试试看等等有没有。陈帆，你个色狼！亏我一直以为你是个好人，没想到你居然想趁人之危！你听我解释。还有什么好解释的？你刚才都跟舒淇那样了。舒淇中了蛇毒。什么？你看，这严重吗？看伤口像是腹蛇，不过舒淇的状态像是中了慢性蛇毒，不会立刻蔓延全身。中这种毒，轻则昏迷休克，重则致死。什么？必须到专业的医院注册血清才能治疗。那我们现在下岗找医生。不行，来不及的。这种慢性蛇毒最多只能撑1天，这里地形复杂，等我们找到出路，都不知道是几年以后了。那现在怎么办？我们不能看着舒淇出事吧？我知道山里有一种草药，可以消除一部分蛇毒，叫做百花蛇蛇草。真的？那还等什么？我们现在就去找。还不行，必须先给舒淇处理伤口，延缓蛇毒的蔓延，否则我们找到草药来不及了。那该怎么做？吸，必须把蛇毒吸出来一部分，再将血管上留绑绷带，防止蛇毒随着血液扩散。我没关系，命都快没了，还管这些有什么用啊？那我得罪了。好了，暂时安全了。谢谢。不过这只是个应急措施，为了防止蛇毒入侵，我们只有找到草药才能治疗。但是舒淇现在行动不便，分开行动又很危险。我刚才看了一下，不远处有一个小溪，我们可以将舒淇安置在那里，然后一起去找草药。那只能这样了。舒淇，我背你吧。那怎么行啊？你都这样了，就别管这些了。小心点。舒淇，这里应该没蛇了，你在这好好休息，我们俩去给你找点草药。走。本来只是出来旅游散个心，没想到会发生这么多事情。要是舒淇也出事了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别担心，我们一定会安全离开这里的。谢谢你，陈帆，幸好还有你。我们还是快点找到草药吧，舒淇还等着我们呢。没有。
我去那边看看。那我去这边。草药，草药，陈帆，什么？我找到你说的草药了。你等等我，我这就过去。差一点，还差一点，我一定要救舒淇。唐心，小心点。抓到了！哎呦，疼死我了！不是，唐心，你听我解释。你不用解释，我知道你不是故意的，我没有怪你。时间不早了，我们快回去救舒淇吧。是啊。唐心，你没事吧？一定是刚刚摔下来时扭到了，得及时处理才行。先不用管我，先去救舒淇吧。不行，你如果不处理的话会发肿的。今天要这样及时上药，才冰敷才行。慢点，放这。要这样冰敷10分钟，我们再走吧。其实你这个情况不严重，但是要过多运动的话，还是很危险的。我都听你的。幸好我们遇见的是你，不然我跟舒淇2个女生遇到这种情况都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没事，相遇就是缘分。陈帆。哦，对了，唐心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只是想感谢你帮了我跟舒淇而已，你不要误会。啊，时间差不多了，幸好你伤的不严重，看样子应该是小肿了。那我们快回去吧，舒淇该等着急了。走吧。怎么了？嘘，那不是柳如烟吗？她的身后怎么跟了这么多人啊？我不知道，肯定不是什么好人。现在当务之急要给书记解毒，我们得先上报警，小心点，被门来发现了。唐心，看什么呢？哦，没什么，快走吧。舒淇，我们回来了。陈帆，人呢？舒淇被抓走了，怎么办呀？舒淇身上还带着伤。先别着急，他们没找到舒淇，却没有伤害她，肯定还有其他目的。至少他们达到目的之前，舒淇是不会受到伤害的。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山里地形复杂，我们根本不知道他把舒淇带到哪里去了。先别急，天快黑了，我们只要顺着他们走的方向，一定能找他们休息的地方。可是他们人多势众，就凭我们2个人，相信我，我们一定能找到的。走。太好了，终于追上了。继续跟进。看看，舒淇，别冲动，你现在出去不是送人头吗？先看他们怎么办。老大，极品货色，玩完之后卖到南京去，肯定能赚不少。过去看看。是。哎，我已经看到你了，给我乖乖出来，否则我刀可是不长眼。老大，没有人。估计就是什么野外的小动物发出来的动静。老大，您也太谨慎了吧？干我们这行没办法不谨慎。老大，您看，我可是好不容易把他骗上山的，这货你也收到了，那哇，老大真是大方，期待我们下次合作愉快啊！道上的规矩，你懂的。我肯定懂的，老大，以后还要靠您发财呢，绝对不会出卖您的。下次再合作啊！跟上去，他跟我做，为了钱出卖朋友，只能为了钱出卖我们。是，收拾东西，走。
想不到山里竟然藏着人贩子的营地。现在怎么办？我们要想办法联系警察才行。不行，山里没信号，走出去再报警的话，人贩子估计早就跑了。那你说怎么办？兵分两路，我去救舒淇，你去报警。可是，好，我们一起。看到舒淇在哪了吗？看到了，在那儿。得把他们引开才行。我有办法。啊！救命啊！什么人？大哥，我跟朋友登山走丢了，一个人好害怕，你能不能帮帮我？当然可以，我最喜欢帮你这种。走吧。舒淇，你怎么来？我们在路上遇到柳叶，跟了一路才找到你的。这里是个人贩子团伙，专门把骗到山上，然后卖到南境。你们要是被他们发现了，就糟糕了。而且我还受了伤，你们带着我跑不掉的。我跟陈凡不会丢下你不管的。果然是个奇葩，就是不知道滋味如何。呸！还挺厉害。他妈，给你脸了，还敢戳我？去，乖乖听话，老子不介意卸了你的腿，把你拿去卖了。你们做这种事情是会遭天谴的。天谴？天谴！老子在南京摸爬滚打10多年，老子不信天谴，只信我自己。倒是你，现在可自身难保，多关心关心你自己吧。就算做鬼，也不会放过你们的。你倒是还很精神啊！我跟我这些兄弟在这里可是躲了有一阵子了，好久没开会。今天让我们好好品尝品尝你，等把你玩够了，再带到南境去。老子今天就看看你嘴到底有多硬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人家！老大，是不是？有兄弟被打晕在外头，进老鼠了。啊！算你运气好，等老子抓好了老鼠，再回来办了你。走。舒淇，没事吧？这些在外面乱成一团，我快走了。走吧。今天必须把老鼠给找出来！疼死老子了！老鼠在这儿！好，快走！快！走，你们看看。你们把我丢下吧，这样你们还能跑出去。你们带着我是跑不远的。不，舒淇，我们要一起离开。书记说的对，我们不能一起走。什么意思？陈帆，你要抛下舒淇吗？当然不是，你们躲在这里，找机会离开，我出去引开他们。可是，我答应你，我一定会没事的。陈帆，快，往山上追！走啊！别说话，我等下把你放出来。你是谁啊？等我真的好沉啊！你知道这是谁的房间？你来这里干什么？嫂子，我刚看到有人进来了。你突然闯进来我房间，就不怕虎哥找你麻烦吗？营地里进了老鼠，我们还在抓它。刚刚看到有人进来了，放心，我过来瞧瞧。原来是这样啊！我一直在房间里，从来没有看见有人走进来。嫂子，你没事就好。你想干什么？我就是想确认一下嫂子的安全。
可想好了，你今天要是敢闯进我的房间，看我的身子，你猜猜虎哥会给你一个什么样的下场？那就不打扰嫂子了，嫂子好好休息。谢了。对了，他们为什么叫你嫂子呀？因为我是他们老大的女儿。你是虎哥的女人？原来你不知道啊，怪不得你敢胆大包天的闯进我的房间，还敢摸我的身子。你说要是虎哥知道了，够你死8、9次了。嫂子，我能不能别告诉虎哥？我凭什么听你的呀？凭你捂我嘴巴，还是凭你色胆包天的摸我的身子？对不起，是我冒犯了。只要你不告诉虎哥，你让我做什么都行。还挺乖的嘛，别叫嫂子了，叫姐姐。姐姐，你来这里干什么呀？这里可不是普通人能来的地方。我有一个同伴被你们抓走了，我是来救他们的，没想到被他们发现了。原来弟弟还是个痴情种呢。那你说是姐姐好看，还是你的小女伴好看？不行，不能这样做，我得逃离这里。你们这样男人见到女人不都想往上扑吗？穿什么皱还不乱呢？姐姐，你就放过我吧，只要我逃出去了，我一定报答你。男人的嘴，骗人的鬼。嘴上说着报答，下了山之后，心里肯定想着是怎么把我抓回去吧。我发誓，我绝对不会这样做的。刚才姐姐不是也帮我打掩护了吗？没让我被他们抓走，说明你是个好人，我也不会让你被他们抓走。你还是别想了，整个营地布防严密，连一只老鼠都逃不出去。就算你侥幸逃出去了，也联系不到外面的人，很快你就会被抓回来的。只要姐姐愿意，肯定会有办法的。你才认识姐姐第1天，就这么相信我呀？不过我倒是有一个办法，可以帮你从这里彻底逃出去。什么办法？虎哥那里有一个微信电话，只要能把它偷到手，就能联系外面的人，你就可以彻底逃出去了。那还等什么？你快走啊！不过我有一个条件。条件？什么条件，姐姐？带我逃出去。姐姐，你不是虎哥的人吗？为什么想逃出去呢？8天，仗着这里离南极很近，烧杀抢掠，无恶不作，无法无天，就连我也是被他强行掳来的。如果有机会，谁不想逃出去啊？姐姐，你相信我，我一定会带你逃出去的。谢谢你。姐姐，不能这样，我有点喘不过气。看把你紧张的，满头都是汗。姐姐有那么吓人吗？好了，不说废话了，等一下你就装作我的小弟，我们一起去虎哥的房间，把微信电话偷出来。你要跟在我身边。好的。那就是虎哥的房间了。把微信电话偷了之后，我们就可以逃跑了。不行，我不能一个人跟你走，我还要带着我同伴们一起。好吧，那你快点，虎哥他会随时回来，要是被他发现我们偷电话，那我们就死定了。你拿钥匙进去里面偷电话，我在这里帮你拦着外面的人。你们干什么呢？虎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我真想去找你呢。你小子看着有点眼生啊！不会是今天来的小贼吧？我不是。哎呀，虎哥，你别吓他了，他呀是我今天在山里捡的，说想加入我们呢，这不带来给你瞧一瞧。今天刚进来几个小贼，就说要来加入我，你说我该不该相信你啊？虎哥，我是真心想加入营地，跟你干一番大事业的。你只要让我加入营地，以后虎哥你说往东，我绝不往西踏一步。好啊，把两个妞带上来。现在当着我们大伙的面告诉你，这两个妞你认不认识？虎哥，这两个女人是谁呀？这脸蛋，这身材，简直是极品啊！这就是我说的小贼，看来你是真不认识他。
不过为了防止你是警察的卧底，你还得交个投名状。没错，就是他们两个之间挑一个睡一个。哥，这是不是太过分了？怎么这样的极品，兄弟们这都是眼馋的很啊！老子是看你新来的才给你的，你还他娘的不给面子！哎呀，虎哥，你别这么吓他，他呀还是个小雏鸡呢，经不起这样吓的。难怪扭扭捏捏的，原来还是个厨啊！还是个厨啊，那不是更好？这样的极品，那可是别人烧香拜佛都求不来的。他如果连个女的都不敢碰，那就说明不是真的想加入。就是啊，赶紧挑一个办了吧。你不行，让我们来呀！我们大家伙可好久没有发泄了。谁说我不行？我不是，我两个都要。两个都要，你小子胃口还挺大，就在这儿把他们办了。在这儿，这么多兄弟看着呢，这气那你想怎么样？起码让我进房间吧。大哥，要我说，这小子就是卧底，真的活的就扇你喂狼算了。虎哥，他想要个房间，给他不就是了？怎么的？你们一直到爷们想现场看直播呀？都不知道害臊的呢。行，你们两个压房间去，你好好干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你怎么站着人贩子那边啊？淘宝说进了霸天虎老婆的房间，我们做了交易，他让我帮他投出去，作为交换，他帮我们投到霸天虎微信电话报警。这么说，是我们扰乱了你的计划？对不起啊，陈帆，是我们拖累了你。车到山前必有路，我们总会有办法的。现在是如何取得霸天虎的信任？陈帆，没关系，你来吧，跟你睡觉也比被外面那群人贩子糟蹋了强。我也是，只要能帮你取得霸天虎的信任，我也可以这样做。而且第一次是和你，我也很高兴。陈帆，再不来就来不及了。你不用有心理负担，我们都愿意把自己给你。这进去这么长时间了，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？大哥，我看这小子就是条子的卧底，你办法。你以为所有人都像你们一样，一群老流氓，提想就想干？人家小弟弟第一次，总得酝酿酝酿。是的，虎哥。轻点儿。我也要。装的挺纯，玩的还挺花呀。虎哥怎么样？这小子也没有看上去那么无能吧？你好像很关心他呀。哪有的是虎哥，就是整天对这些老爷们儿，难得见到这样的小子，觉得新鲜罢了。最好不要让老子发现你背着我干什么见不得人的勾当。我不介意，换。虎哥，这说到哪里的话，我肯定是你最好是收拾东西，明早回南京。去。看样子应该是没事了，我先给你们解开吧。这下该怎么办啊？既然已经取得信任了，总有办法能从哪里拿到微信电话的。走一步看一步吧。昨天睡得怎么样呀？谢虎哥关心，昨晚睡得很好。拿着吧。虎哥，这是干我们这行的得有个趁手的家伙事儿。谢虎哥关心，原来如此。别那么客气，既然刀已经有了，咱们两个挑一个击刀吧。虎哥，不是要卖到南京赚钱吗？这怎么突然？我们这些人啊，哪个不是刀头舔血，十恶不赦的混蛋？谁手上没几条人命？只有手上沾了血，真的是。虎哥，这是不是太过分了？我只是想赚钱而已啊！在这赚钱靠的是你手上的刀子，而不是你那张嘴。只有杀了人，断了后路，才有资格能挣钱。可是虎哥，你就别为难他了嘛，他呀可是惊吓的。看得上你，兄弟们还喊你声大，别当老子不知道。
跟着小白脸合着伙想偷老子的卫星电话去报警。你都知道了？在你房间里安了10几个摄像头，你的一举一动，老子看得一清二楚。哪来的胆子，给老子戴帽子！老子敢在老子的地盘上玩，为尽是多恨。把这3个妞杀了，带着兄弟一起赚大钱，就叫你死！老大，车已准备好，随时可以离开。我数3个数，刀上见红，那我的刀上沾的是你的血。3、2、1，都别动！不许动！谁敢动，否则要死定了！亲戚，快去拿卫星电话报警！都别动！那就毙了！他不敢动手，上！谁说不敢？你们要敢动，就刀都没了！陈帆，我报警了！老山野岭的，报警也没用，差一时半会儿可来不了了。算你不信，让开！别动！别动！这里就是仓库，山里的地图肯定在这儿。陈帆，这里有地图，但是车没油了。什么？就是为了防着你们这招，临出行前才把油加满的，逃不出我的手心的。劝你们乖乖投降，心情好了，说不定把你们卖到好点的地方去。现在该怎么办？车子也走不了，现在只能祈求警察来得快一点了。什么小心！什么小心！什么？你们不会真的以为能逃出老子的手掌心吧？妈的，敢威胁老子！来人，手脚给我掰断！啊！警察怎么这么快就来了？跑了！陈帆，难道真的没办法了吗？陈帆，你终于醒了。怎么回事？我们不是被陈天虎抓了吗？你们运气挺好的。之前我们接到报警，在后山发现一具男尸。接到你们报警的时候，我们的工作人员正在附近搜寻。如果我们去晚一点，你们可能真的会出事。原来如此。目前相关的人员已经全部被我们逮捕。过几天会有同事找你做笔录。你先好好休息，我先离开了。谢谢。没想到爬个山居然会遇见这么严重的事情，多亏有你，我们才能没事儿。弟弟威胁霸天虎的样子，我到现在都还记得呢。没想到弟弟还挺帅的嘛。你们都离陈帆远点，他要好好休息了。陈帆小弟桃花运可真旺呀！他们2个，你真的不打算选一个呀？秦姐，你就别嘲笑我了，我一个臭屌丝哪配得上他们呀？谁说配不上？你不许跟我抢！走开！你手拿着，我的，不许碰！都没事就好。